前人种树后人看，为何那么愁心肝？20年的成长毁于一旦。都说守田无人耕，刚出的有人长。无情又无义，政府和财团，国农的辛酸写在心里淌，无限痛苦凄凉。我的茅山王。都被人家看。廣府人話：跟你去樓會抄車牌，呢筆冚家產就暫時去杜拉。本來多一個禮拜，榴蓮跌就可以落去賣。28馬臭街啊，堅橋殺街啊，真仆街！無情又無義，政府和財團，國農的辛酸寫在心裡淌，無限痛苦凄涼。我的茅山王。都被人家看。